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学习家，我是学习家的吴老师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继续来学习质数与合数。那么在上一部分内容当中，我们讲了什么是质数，什么是合数，以及明星质数分别是2和5，对吧？那2是唯一的偶质数，5是唯一一个个位数字是5的质数。那么除此之外，其他的质数都是奇数，而且其他的质数个位都是1、3、7、9，没有问题吧？好了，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继续来学习质数和合数的内容啊。那接下来要讲的内容就是分解质因数。那么分解质因数是把一个数写成质因数相乘的形式。那么我们一般用到的方法都是短除法。好了，那么接下来呢，给大家举一个例子啊，比如说24，如何进行分解质因数呢？我们要用到短除法啊。那短除的符号就是这样的一个符号，把24写在里边，没有问题吧？好，那么左边呢，大家注意啊，左边是从最小的质数开始试除，那么下边来写商，没问题吧？OK， 那么最小的质数是不是应该是2啊？对吧？那24除以2等于多少？是不是应该等于12？那写在这儿，对吧？那写在这儿之后，大家注意了，如果这个地方的这个商不是质数的话，我们还需要继续的试除，没有问题吧？好了啊，继续试除，那应该除以还是从最小的质数开始啊？可以除以2，对吧？12除2是不是应该等于6？6还不是质数，继续还可以除以2。那6除以2是不是应该等于3？大家注意了，3是质数，那么我们的短除就结束了。那么短除结束之后，24分解质因数之后应该等于什么呢？是不是应该等于2乘2乘2再乘以3呀，同学们？没问题吧？我们来写一下，24应该等于2乘2乘2乘以3，没问题吧 ？OK 啊。那么大家注意了，分解质因数之后书写的形式，这是其中的一种形式。那么还有一种标准的形式，就是应该等于2的3次方乘以3的1次方。那么3次方是什么呀？证明是3个2相乘。那么如果是4个2相乘呢？那这里是不是应该是4次方呀？那这个肩膀上的这个小的这个数字就应该是4了，对吧？那么这里只有一个3，所以说这个肩膀上只有1，或者说这个1也可以不写，没问题吧？好了啊，这个就是短除法的应用以及分解质因数的一个书写的形式。OK， 好了，那么接下来我们就利用这个分解质因数来做一些的题目啊，来看一下例题。3个连续自然数的乘积是210，求这3个数分别是多少？那么大家来想一想，这道题目应该怎么样来做呢？好了啊，那在这儿呢，老师给大家提示一下。那么在这儿是不是出现了一个乘积是多少呀，同学们？对吧？乘积是210。那么送给大家8个大字啊，见机就拆，拆完再组，什么意思呢？也就是说，如果你看到了一个题目是这样的，告诉你一个乘积，对不对？那么我们就把这个乘积分解质因数，分解完之后呢，再把这个质因数进行重组，组成满足条件的数，是不是就可以了？比如说这道题目乘积是210，那么上来之后第一步我们就应该把210进行分解，我们利用短除啊。从最小的质数2开始试除，除以2，210除以2等于多少？应该是105啊，对吧？那么接下来还可以除以2吗？不行了，那可以除以3，105除以3是不是应该等于35？对吧？那继续，那35还可以除以3吗？不行了啊，那就除以5，除以5之后是不是应该等于7？那7是质数，到这就结束了。那210是不是应该等于2乘3乘5乘7呀？对吧？那大家注意了啊，我们一般利用这种方法来求解这样的题型的时候呢，分解质因数应该写成完全展开的形式，好吧？完全展开的形式啊，有利于我们重组。那么重组的话，应该如何来重组啊？来看一下条件啊，他说
这是3个连续的自然数，对不对？3个连续的自然数，那2、3、5、7如何组成3个连续的自然数呢？要尝试，对不对？那有些同学一眼就能看出来，这里有一个5，这里有一个7，如果有一个6的话，是不是就可以了？那这个6是不是恰好就是2乘3呀，同学们，对吧？那么这道题目是不是就搞定了？3个连续的自然数的乘积是不是就是5乘6乘7？那应该等于210啊。那这个6是不是就是2乘以3呀？没问题吧？好了啊，这道题目就搞定了。记住了，以后看到乘积应该怎么办？见机就拆，拆完再组，没问题吧？好了啊，这是一道例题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把刚刚讲过的这种方法再来巩固一下啊，来看一道题目。把5、6、7、14、15这5个数分成2组，那么使每组数的乘积相等。哎，又提到了乘积，对不对？但是这次并没有直接告诉我们乘积是多少，并没有告诉我们乘积是多少。那么大家可以想一个问题啊，乘积没有告诉我们，但是这些因数告诉我们了呀。那么乘积分解质因数之后所得到的质因数，是不是都是有因数分解质因数之后提供出来的呢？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啊，比如说6乘8是不是应该等于48？对吧？6乘8是不是应该等于48？那么大家注意了啊，6是不是应该等于2乘3？对吧？分解质因数之后，那8分解质因数之后是不是应该等于2乘2乘2？没问题吧？是不是应该等于2乘2乘2？这里是乘号啊。好，那么大家来看这2个因数，对吧？可以提供1个2、2个2、3个2、4个2，还有1个3，对吧？那么乘积当中，哎，就是乘积48分解质因数之后应该是多少？我们来分解一下啊，48，对吧？首先可以除2，应该等于24，那还可以除2，应该等于12，还可以除2，应该等于6，还可以除2，应该等于3。哎，到这儿结束了。那48是不是就等于直接写了啊？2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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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3呀，同学们，对吧？那是1、2、3、4，四个2，一个3。那大家看因数当中可以提供的1、2、3、4，四个2，一个3，是不是一样的？说明一个问题啊，乘积当中分解出质因数之后，那么这些质因数是由谁来提供的？是由前面的因数来提供的，对不对 ？OK， 那么为什么要说这些呢？大家注意了，分成2组之后，2组的乘积没有告诉我们，对吧？但是乘积当中所包含的质因数的种类或者是数量应该是相同的，对不对？而且这些质因数都是由因数提供的，那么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把什么呀？把前边的这几个数先把它分解一下。分解完之后，把这些质因数进行平分嘛，对不对？比如说包含了2个2，这些当中一共包含了2个2，那么第一组当中应该包含1个2，第二组当中是不是也应该包含1个2？平均分一下嘛，因为它的乘积是相等的，是相同的，分解质因数之后也是相同的嘛，对吧？好，那么我们就把前边这1、2、3、4、5这5个数分解一下啊。分解一下的话，5分解完是不是就是5啊？它可以提供一个5，对不对？那6的话可以提供一个2和一个3，2乘3嘛。那7的话可以提供一个7，对吧？14可以提供一个2和一个7，对吧？那15可以提供一个3和一个5。哎，那所有的数都分解完了，对吧？那么大家来观察一下啊，这里有一个5，这里也有一个5，是不是恰好是2个5？那么这2个5是不是应该不在一组啊？对不对？因为它是2个5的话，乘积当中是不是应该是各含有一个5？这样才是相等的，对吧？好的，那么各有一个5的话，那第一组和第二组我们开始分类了啊。第一组当中，比如说有这个5，那这个5是不是由数字5来提供的？第一组当中有5，那第二个5是不是应该，也就是这个数应该在第二组当中要提供这个5嘛？那这个数是不是应该是15啊，同学们，对吧？那15就应该在第二组当中。那么大家再来看，15除了包含5之外，是不是还包含了一个3？对吧？是不是还包含了一个3？那么这些数当中还有一个数可以提供3，那么
这个数和这个数是不应该在一组啊，那么它是不是应该在第一组当中？那提供了这个2和这个3的，是不是应该是6？那它应该在第一组当中，对吧？是不是应该在第一组当中 ？OK， 好了，那应该在第一组当中的话，那大家来看，这个6除了提供3，是不是还提供了一个2？那另外的一个2是不是应该在第二组当中？另外的一个2在哪儿？是不是在这儿啊，同学们？那这个2是由14提供的，所以说14应该在第二组当中。那14同样道理啊，14除了可以提供2，还可以提供7，对吧？那7在第二组当中的话，那这个7是不是应该在第一组当中？那这个7是不是就是它，对吧？应该在第一组当中。好了，分完了，对不对？分完了，对吧？1、2、3、4、5， 1、2、3、4、5，分解完毕。OK 啊，那么两组的乘积是不是应该是5乘6乘7？那应该等于，它是2乘3，对吧？2乘3乘5乘7，对吧？分解一下质因数嘛，对吧？那它俩的乘积是不是应该等于有2，对吧？2乘3乘5乘7呀。那2乘7是14，3乘5是15，恰好，对吧？那上下是一样的，是不是没有问题啊？大家也可以把这个乘积算出来啊。那2、5、10， 3、7、21，21乘10是不是应该等于210啊？那么相等的这个乘积就应该是210，没有问题吧？好了啊，那么类似的题目大家都可以用类似的方法来做。OK， 那么刚刚讲的是什么？什么是分解质因数，以及怎么样来分解质因数？我们要用短除法，对吧？还有分解质因数的一个书写形式。OK， 那么还有一种方法就是见机就拆，拆完再组，没问题吧？好了，那这次课呢就给大家讲到这儿，我们下次课再见。